今天要去的是日本最古老的寺院飞鸟寺。飞鸟寺建立在6世纪末7世纪初，位于奈良县的明日乡村，由苏我麻子发起，大约在公元596年正式完成。寺庙原本的规模宏大，它的经堂、塔、回廊以及东西北3个经堂等建筑都随着历史的变迁和火灾，如今只剩下塔基和柱石了。来这里的游客似乎都有一个相同的目的，就是要来瞻仰一下这座日本最古老的佛像飞鸟大佛了。寺庙宣称，建造当初佛像使用了铜15吨，还有黄金60斤。佛像在平安和镰仓时代经历过多次火灾，除了佛头和右手掌的前半部分，现在看到的其他部分都是历代修补过的。它最初的造型是这样的。造像风格有没有人觉得和法隆寺的释迦三尊很像呢？没错，这尊大佛和释迦三尊都是充分具有朝鲜风格的粒子派佛像，而飞鸟大佛的作者安作鸟就是粒子派佛师。没错，他的名字就是叫安作鸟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日本最早引进大陆的文化和技术，很多其实是从朝鲜来的。日本是要到白春江之战惨败之后，才痛定思痛，明确了自己的坐标，开始正式的抛弃朝鲜，转而开始全盘谈话，开始了脱朝入华的进程。这是日本最古老的佛舍利，应该是建寺的时候就在这里了。这个是室町时代的圣德太子像，就是写信给隋朝皇帝自称是日出处太子的这位。这是藤原时代的阿弥陀如来坐像。继续往前走是一个小小的庭院，然后是一个小小的回廊。走出讲堂，出门，在寺院的西北是苏我入路的手冢。苏我入路有机会可以跟大家再分享。